唯有阿难先受逼请，远游未还，不遑深斥，既无上座及阿舍离途中不归，其日无供，即是阿难呢，这次隐气，一所游程次第寻期，心中求初求啊，最后谈欲，亦为斋主无问敬畏啊，差离尊信及坚陀罗方行等持啊，不折为鉴，法以圆成一切众生无量功德。阿难已知如来世尊或须菩提及大迦摄为阿罗汉心不均平，清扬如来啊，开山五遮，度诸一棒。这一段呢，是阿难尊者是发生了什么问题？他的问题是，因为他还没有证阿罗汉，而他自己想要用广大心、平等心来度啊所有一切的众生，所以呢，他希望接受啊任何人的供养，不管是贵贱贫穷，不管是啊什么样的人，他都去啊愿意接受他们的供养，这个存心很好。不过麻烦下边就来了，大家都是团体行动，到一个地方一个地方去应供，只有阿难尊者一个人呢，事前老早啊受人家的呀个别的请供去应供去了。可是因为走得太远了，说回来的时候呢已经呢过了时间，没有办法赶上跟呢僧团的大众啊一起出来去应供。这个先前说必请的意思，他就到了很远的地方啊去应供，而再回来的时候已经很晚，中午的供养啊已经没有办法去跟的所有的人呢一起去应供了。而他从既没有啊上座的这个长老和能够做他老师的人跟他一起行动，而他自己是一个人呢单独的呀从远处回来。这个时候已经到了中午了啊，他还肚子饿了，他想要拿着什么啊，拿着他的钵，这个印器呢就是叫做钵，拿着他的钵去托钵化缘了。他的心中说我呢是不管是哪一个人呢最后一个人最后一家就是我的斋主，我不管这是最后一家就是我的斋主，是那家是什么人我不管他，这个一家一家的过去他都没有要，而最后一家他要了，那不管那一家人家是亲近的呢或者是不亲近的，是这个刹帝利种姓呢或者是坚陀罗种姓的人。印度呢一共有四大阶级，第一阶级是宗教式的阶级叫做婆罗门，第二呢是啊军人王臣的阶级叫做刹帝利，第三呢是啊肥水，也就是做生意做工做农夫的人叫做肥水，第四个叫坚陀罗，现在这个地方是一个坚陀罗啊，也可以说是首陀罗，他是最下贱的
一等人，是哪一些人呢？杀猪的，染酒的，打猎的，还有呢卖淫的，这些人叫做贱民。他想啊，不管了，我是要以慈悲平等心来度一切的众生，成就无量的功德，他希望是这个样。而且他已经知道啊，过去释迦牟尼佛曾经责骂过悉菩提及大迦摄他们的心不平等，所以须菩提呢是欺富不欺贫，大迦摄呢欺贫不欺富，也就是须菩提呢专门向谁托钵啊？向有钱的人托钵，是不是啊？因为有钱的人太有钱了，应该向他们托钵。这个大迦摄说，我应该向穷人托钵，穷人已经没有福报了，我再不向他们托钵的话，穷人以后永远更穷。所以他们两个人呢都是不平等的，被释迦牟尼佛啊说责骂，而因为说他们是不平等，因此沃难呢他说我要平等了，我不管他了，我要平等了。这一下子你看看下面会发生什么问题。这个比丘两个字啊，这是戒律里的名词，这比丘戒的名词。僧众啊受到的供养一定是呢，所以供养是供养大众，不可以啊单独的接收啊世俗的供养。比如说我们龙禅寺的法师们呢，是单独的接收某一个居士的特别的供养，特别呢请他出去吃一顿，或者是特别呢请他出去呢给他量量身体呀、给他一套衣服，这个都叫做比丘，这多违反戒律的。但是也有啊可以例外的地方，如果说在远行的时候，也是出外出远门呢，他跟离开僧团蛮远的，那他这一个人呢当然只有受比丘了。或者是呢他衣服不见了，没有衣服了，本来就衣服被人偷走了，或者是烧火失火了，或者是被水冲走了，衣服不见了，没有衣服了，这个时候那临时有人给他衣服他可以接收的。所以这一些呢都可以啊有例外。这个时候沃难呢不应该受比丘，但是他因为远行呢到远处去了，所以呢单独一个人还是可以受人家的请，是个别的供请供的。我们在前面呢已经看到这阿难尊者因为一个人在外面，他心里想到要平等吃食，也就是平等的吃化，所以吃化的意思就是突破。但是因为平等，希望平等呢，他一家一家的拖到最后一家，他希望那一家才供养他。结果他拖到最后一家，就是发生了问题。什么问题呢？我们呢，今天就可以开始了。这个故事就出现了。这个故事呢，在另外有一部经，叫做《摩登前女经》，讲的比这个更详细。不过呢，在《楞严经》里面所提到的已经是重点，
那我们看经文呢，金碧成黄，徐步各门，严整威仪，说公斋法，尔时阿难因七十次经历银色，造大幻俗，摩登千余，以沙皮迦罗仙梵天咒，悉若云起，迎公伏魔，将会解体。这个里面这个故事呢，是因为阿难尊者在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之中呢，是一位非常俊美的青年，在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之中，有一位另外还有一位难陀，也是非常俊美的青年。那么他阿难陀呢，比较年纪更轻，而可以说在当时的人看来是个美男子，因为他自己修持不够，年龄又轻，所以一方面外表是很美啊，那么内心呢也没有离欲，所以会遇到问题。如果是一位阿罗汉，那自己再俊美，外边的任何诱惑啊、困扰都不会受到影响。他是我们在经文里面看到，已经非常有威仪，而且自己也希望持戒，所以他走路的时候在城里边呢走路啊，这个城隍的意思就是呢城门口的意思，门外呢叫做过门，在整个的一个城池呢叫做城隍，有城池围绕着的城是有安全的，这就是一种安全的防卫设施做得很好的，也就是由城池围绕着的城呢，所以叫做城隍。那么门，这个城门呢，有门内和门外。内门呢，叫做城门；外门呢，叫做国门。也就是他要进入大城的时候，先进入这个外门，还没有进到内门去的这个路上。我们中国人呢称保卫地方的神有两种啊，大的神呢叫做城隍爷，小的神呢叫土地公。这个城隍的两个字就是保卫这个城池的意思。阿难尊者他很有威仪的，缓慢的一步一步的进城去，但是还没有进到城门里边的时候呢，就已经到了什么地方了？
经过了一个银色，这个银色的意思有两种，一种呢就是卖银的地方，另外一种呢就是做歌舞唱机跳舞的地方。那么这个现在这个地方呢大概是一个卖笑的地方，卖酒的地方，也可能就是个卖淫的地方。而这家里面呢是有个母女两个人，母亲叫做摩登茄，女儿她的名字呢另外一个名字啊可以翻成不接地，摩登茄是她的母亲的名字，女儿名字叫做不接地，但是在经文里边呢叫做摩登茄女，这个有一点像舍利弗一样的，舍利是母亲的名字叫舍利，舍利的儿子就叫舍利子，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摩登茄女，这个女儿对于阿难尊者一见钟情，就求他的母亲呢说如果我得不到这个和尚作为丈夫的话呢我就要死了，他的母亲为了爱他的女儿呢就用一个咒语，这个咒语的名字呢叫做沙婆迦罗仙梵天咒，那用这个咒语念在一个这个餐巾上面，或者是一块手巾上面，一块或者是一块布上面，然后呢把这块布啊盖在这个食物上，然后请他的女儿啊把这个食物来供养阿难尊者，阿难尊者就吃到这么一个下了咒，下了这种外道的咒术的饮食食物啊，他就失去了自己的自我控制的能力，因此呢是非常危险的，说被他带到他的床上去，带到那个女孩子的床上，而女孩子呢叫他全身的呀来抚摸他，这个叫做性骚扰，是不是现在人叫做性骚扰，又叫做性攻击，这个过去是男人骚扰女人呢，现在也有女人骚扰男人的，这个是一个例子。因为阿难尊者还没有证阿罗汉果，特别是受到了这样子一个外道的就是梵天咒的迷惑，他就没有办法控制自己，就是快要破戒的时候，这个如来已经知道，释迦牟尼佛已经知道。那么我们看下一段，如来知彼银佛出家，在彼玄龟王及大臣呢长者居士俱来随佛，愿闻法要，一时世尊顶方百宝无畏光明，光中出生千亿宝莲，由佛化身即驾佛座宣说神咒。释迦牟尼佛这个时候正在哪个地方应供啊？我们在前面已经看到了啊，波斯匿王四大供养，那个是因为是七月十五日的关系，大家都在供生呢。那么供生应供之后啊，也就是应供之后，
释迦牟尼佛已经知道了阿难发生了问题，所以呢他就回到了金色，这个时候是祇园金色，回到了祇园金色，那个国王也是波斯女王以及许多的大臣，还有呢长者，长者就是有德望有高贵地位的居士，还有居士，那表示呢这个除了长者以为在以外的许多的在家人呢都跟着佛啊来到了祇园金色，希望听佛说法。这个时候释迦牟尼佛呢坐下之后啊就用头顶呢来放光，这个放的什么光呢，放的无畏的光明，这个光明的颜色有百种珍宝所汇聚成功的光明，而光中又出现了千亿莲花，这个千亿的意思不是荷花的合一，而是荷花的花瓣，一个瓣是一个亿。我们人间的莲花呢大概只有十多亿，最多呢只有20亿，在天上的莲花呢大概数百亿，在百亿以上数百亿，而在佛国的莲花，也就是释迦牟尼佛自己佛的做的莲花，那就是千亿以上，就是千亿宝莲。那么像这样子的头顶出现了这么莲花，而这个莲花上呢有一尊佛的化身呢坐在上面，这种化身的佛做什么，坐在上面来宣说神咒，说的什么神咒，就是楞严咒。这个佛的化身是谁的化身呢，是释迦牟尼佛的化身，这化现了一尊佛坐在千亿宝莲上面而来说出啊楞严咒来。因为是在佛的顶门之上出现的，也就是我们这部经叫做大佛顶的原因之一。诸位知道什么叫做即家佛座啊，即家佛座的意思呢就是双腿盘着坐，叫做即家佛座。现在我们再看下边一段，测文殊师利将咒往护恶咒消弭，提讲阿难及摩登伽归来复述。文殊师利菩萨智慧第一，所以释迦牟尼佛啊用化佛用化身佛说出来的楞严咒的，他一下子就全部记得，所以就把这个楞严咒带着去到阿难的地方，那也就是在城门外的摩登伽女的家里面。而因为带了楞严咒去了，所以那个外道的那个咒语啊就没有用，就是毗沙伽罗仙梵天咒啊就失去功效，而使得阿难呢就从啊迷糊之中呢在不能自主的情况下清醒了过来，也使他这个摩登伽女本身呢也清醒了过来，而这个释迦牟这个
文殊菩萨呢给他们这个两个人呢都加冕他们，鼓励他们，而把他们带到佛的跟前来。为什么这么坏的一个女人还要给她鼓励啊？这是一个因缘呢，如果没有这个因缘呢，我们的楞严经大概就没有了。因为有这样的一个因缘，而且摩登前女啊，她本来就是很有善根的人，所以遇到了这样的一个因缘，发生了这样的事，反而成就了佛法语言。有人说又是名字叫做大白伞盖真言，大白伞盖咒。而这个咒啊有五会，相当长的。但是呢这个咒语有一个咒心，只有几个字，安悉耽多波达拉，悉耽多波达拉。我相信我们很多人会背得出来啊，楞严咒安悉耽多波达拉，那就是咒心。但是呢像文殊菩萨啊，他听的佛一说啊，他马上就把这个咒语带到去救窝囊尊者。咒语的功能太大了，它可以让我们呢消散乱心，消一张心，消种种的灾难魔障。如果能够念这个咒的话，能够使得方圆呢几十里路以内都能够邪魔不惊，灾难不生。这是经里面是怎么说的，是不是有这样的能力呢？有。不过呢有一次我正在呢美国的三藩市的渡轮法师的地方，渡轮法师是谁啊？宣化上人的道场。我们大殿上还正在念楞严经，楞严咒，在上找殿。这隔壁的房子正在失火在烧，是那一些美国人就在那一边念一边在怀疑，师父说念楞严咒啊，可以方圆几十里路以内没有灾难。结果我们还在念楞严咒啊，隔壁的房子正在烧，是不是楞严咒有用？后来我给他们的解释是这样子，我说啊有用，如果不念的话呢灾难更大一些了，因为念了这我说那个失火很快就把它消灭，很快就可以啊就救掉了。所以当我们的早课做完呢，哎，那个隔壁的火灾已经熄掉了。那宣化法师就说了，如果没有我们念楞严咒，那个房子全部烧光光了，也有道理。